好事多每次推出新的食品、饮料都会引起大家热烈回响。这几天天气已经暖到像夏天一样，好事多也推出消暑好物蜂蜜柳橙百香果汁，虽然价格不菲，每瓶要价135元。但网友们喝过纷纷大赞超值得，这款纯在蜂蜜柳橙百香果汁，原汁不但高达 49%， 更是不加糖纯蜂蜜调配，喝起来既消暑又天然，让许多网友们都跑到好事多抢购。 N.TW 百香果加柳橙两种果香交叠，搭配香甜蜂蜜更顺口。有网友大赞喝起来有浓浓的龙眼蜜香，更有人直说味道浓厚，适合加冰块调配，或是做成冰沙。其实这不是纯在第一次有果汁在好事多窜红，过去扒了柠檬绿茶、葡萄柚苹果绿茶也都深得网友们的心。